弟兄姊妹平安，祝福你今天有美好的事发生，阿们。祝福哦，我想每个人不管你是谁，不管你有没有宗教信仰，大家都很希望得到祝福，每个人都希望。但是什么是福呢？可能每个人想要的东西不太一样，但是有一样事情我想是大家都要的。我们华人喜欢讲说平安就是福啊，平安。那到底什么是平安呢？什么是平安？我们习惯会说平安无事，是没有出事就是平安。但是如果没有出事才是平安，恐怕人很难真的享受平安。因为今天没有出事，我就怕明天出事啊。健康没有出事，我怕我工作会出事；工作没有出事，我怕我的财务会出事；财务没有出事，我怕我孩子会。如果一天到晚都在害怕出事，因为出事就不平安了。如果因为害怕出事成为我里面的不安，恐怕人永远都没有平安。刚才苏牧师有提到说，2016年的时候，我其实在很莫名其妙的情况之下，突然发现我得癌症。其实我从小身体就不好，我从小就一直都在生病，我是那种从小就气喘的很严重的，那个气喘在我的身边就是我不能跑，我不能上体育课。我从国中一年级到我大学毕业，我不能上体育课的。那个一上体育课要跑步，我不能跑。我如果从这里跑到门口，我就会吐；再跑到电梯，我就会晕倒。你知道那个女生哦，跑一跑晕倒，很美啊。林黛玉啊，大家都去救啊。那男生跑一跑晕倒很丑啊。因为我都念男校，男生其实是没有什么同情心的。我每次晕倒都有同学过来踹我说起来了，不要装了啊。我已经晕倒了他还踹我啊。所以我从小身体就很不好。但是我从来不知道 我身上原来有癌细胞的这种状况，不晓得。其实我只是去医院去探访，去看一位长辈，他临终了，去为他祷告，然后就莫名其妙的，以后就发现，其实我得癌症，然后就有一年的时间很辛苦的在治疗。但是在这个过程当中，很多人都在问，我过去在电视台工作的时候，我有一个工作的伙伴，我们一起主持节目，是张小燕，小燕姐。小燕姐后来她做了一个节目叫做《小燕有约》。那她因为以前我们同事嘛，那我们也很有一些关系，所以她就来找我说，哎，你来上我们的节目。那我 那一年就是化疗出来以后，说来上她的节目。那我去上她节目的时候，我们全家都去了，我们四个人，把我们这四个人都去。他见到我的第一句访问的第一句话就说：“哦，牧师也会得癌症哦？啊，牧师为什么不会得癌症啊？牧师也是一个很平凡的人哦。但是成为一个基督徒，我觉得我享受一个很大的福气，不是无事，不是每天都没有出事。我的人生也可能会出事。”我从小就身体不好，我就是一个气喘的人，所以我从小就常常在出事当中。我的书一直念得很不好，其实是因为我一天到晚都在生病，一天到晚都在生病，又请假又请假又请假，你就跟不上，然后你的书就一直念得不好。我从小就是这样一个人，然后等到活到五十几岁的，突然又发现我不但有这个身体的气喘，后来我发现我心脏我做了四次心脏的支架，然后之后又发现我得癌症，好像我的人生真的一直都在生病哦。我也不知道为什么会这样，但是我觉得成为一个基督徒，我从小就很喜欢一首诗歌，现在比较少听到有人唱，小的时候我常常听到人家唱有一首诗歌说，上帝未曾应许天色常蓝。神没有说一个人成为基督徒之后从此以后一帆风顺平步青云，你所有的灾难都不在你的身边，然后所有的好事都掉在你的头上。上帝没有这样应许，但是上帝却应许一件事情，即使在出事的情况之下，你知道他的恩典够用，你知道他的恩典够我用，你知道他仍然不放手的牵着我的手，带我走过人生的高山低谷。哪一个人的人生没有高山低谷呢？哪一个人真的就是永远一帆风顺呢？没有这样的人嘛。
但是如果每一个人的人生都可能有风有雨，可能会有一些突发性让你觉得哎呦，我今天出了一些状况，可是如果我可以在任何的情况下之后有一个把握，说即使我的人生出事了，可是我可以不害怕，我可以不担忧。为什么不害怕不担忧呢？我今天跟你分享一句圣经，讲一节圣经的话。这节圣经的话给我自己非常大的帮助。这节圣经的话里面其实讲说，成为一个基督徒，在我的人生当中我享受什么样的祝福。我想跟你来分享什么样的福。无事平安才是福吗？或是即便出事了，我里面不担心不害怕，我知道我一定会走得过去。什么是人生真正的福呢？请你跟我一起读这段经文好不好？这段经文在圣经里面有一卷书叫诗篇，诗篇第46篇的第一节。今天晚上我就跟你分享一节，但愿上帝也把这句话放在你的心中，这真是我们人生美好的事。一起来读好不好？诗篇46篇第一节，一起来，请。神是我们的避难所，是我们的力量，是我们在患难中随时的帮助。再来一遍好不好？他这里面讲到三件事，成为一个基督徒，这一位独一的真神上帝在我的生命里面有三样很特别的事情会在我的生命当中。第一件事说神是我们的，接下来说是我们的，再来说他是我们在患难中随时的帮助。今天晚上跟你分享这三句话。第一句话，神是我的避难所。刚才说上帝从来没有说一个人成为基督徒之后我的人生从此无风无浪风平浪静，什么的灾难都没有，人生都可能碰到各式各样的一些难处都会有，但是他答应我们说有困难可是有一个避难所。什么叫避难所呢？我小的时候，我现在好像学校里面很少看到，我小的时候其实每个学校都有防空洞。点头你的年龄就跟我差不了太多，大概都我们的头发颜色的。现在这学校没有了，小的时候就有一个防空洞，就是那个不时不时就会有一次防空演习，然后就、那个警报响了，大家就跑到防空洞里去躲在那边，然后每一班还有自己的那个防空洞。那个防空洞就是避难所，就是外面不管发生什么事你躲在里面就会平安无事。小的时候防空洞真的是我的避难所。刚才跟你讲说我小时候书念得很不好，其实不是我不乖，或者是因为我真的一直都在请假，常常生病嘛，一直都在请假，请假你就跟不上，跟不上你就更不想念，不想念就更跟不上，所以其实我书念得一直很不好。那老师每次要考试，哇，那真是我的苦难。那怎么办呢？我念的学校老师都很凶，都是那种呢，60分、70分、80分，不到那个标准，一分要打一下。我的那个数学啊，8分、6分、2分，我若考12分呢，就很快乐，因为终于两位数啊。哎，你想想，我8分、6分、2分，他要到60分才及格，我要被打多少下？那很惨啊，那这苦难。然后那个时候有一个避难所什么呢？就是突然防空演习，考试一半突然防空演习，哇，你知道那个真的快乐极了，所有人的笔一丢，通通冲到防空洞里面去，然后在防空洞就可以讨论了。所以那一堂一定不算数嘛，怎么可能算呢？你再出来再写，那答案都不对。所以哇，我太喜欢防空演习啊。避难所有没有困难？有，可是躲在里面，躲在那里面，你可以享受一个恩典。是他帮你挡住了避难所，他帮你挡住外面的风雨。人生都有风雨，但是在面对人生的风雨的时候，如果有一个避难所在我的生命里面，我可以享受一个恩典。上帝，圣经里面说，这一位独一的真神是我生命里面的避难所。其实你想说，搞不太清楚，我们人生其实也还好，就这样一步一步过。但是你知道吗？当人生有困难、有苦难的，有一个避难所在那里。当你躲在避难所里面的时候，其实外面发生什么你都不太知道。你说现在没有人走防空洞，但是我不知道。我真理堂很有福气啊！你们有一栋这么大的一栋大楼，这么盖得这么漂亮。
台北市大概很多的教会都是地下教会，我们的教会也是地下教会，我们也是在一个玻璃帷幕的一个大楼的地下室。在那地下室里面，有的时候我们有一整天的特会，早上七点多我们就进去了，到晚上九点才出来。早上七点进去的时候，外面天气好得不得了，晚上一出来的时候发现说，哈，外面倾盆大雨都开始淹水了，吓一大跳。什么时候开始下的？你在一个玻璃帷幕的大楼里面，你被保护在那个里面的时候，外面下倾盆大雨，我们里面其实不知道的，因为那个玻璃帷幕都挡住了，你根本不知道。有的时候我们觉得，啊，我的人生没有什么了不起的事情。会不会有的时候在我们的生命当中，一些难处已经被挡住了？我跟大家分享一个我自己很真实的一个生命的经历。进入教会之前，刚才苏牧师说， 我其实有十年的时间在电视台工作，我做节目主持人，我也制作节目，后来我在新闻部里面做新闻主播。 那十年当中，诚实的说，那个时候只有三家电视台，诚实的说，我从来没有真正红过。人家说，哦，我是二流的主持人，我大概八流的。你知道为什么？就是那种永远有人说，哎，我们电台来了一个新人呢，还不错，寇绍恩，做了十年还是新人，你知道？就别人对你没有印象嘛。所以我其实真的都没有红过。但是呢，大家在职场上，我想你会有一些经验，就是如果你碰到一个很赏识你的主管，哇，那真是一件很棒的一件事情。有一段时间我在华视，那个时候，真的就是有一个非常非常喜欢我，对我很好的一位节目部的主管。那一年呢，华视所有的晚会都是我主持的，不管什么晚会，国庆晚会、中秋晚会、什么什么端午节晚会，这个过年的，所有都是我主持的。女主持人一直换，男主持人都是我，就他什么机会都给我，就对我很好。其实我不知道为什么他就对我很好。那里面有一个节目，是当时所有的电视台所有的节目主持人，就三台嘛， 都在争的。因为你那年如果主持了那个晚会，就代表你是我们这家电视台的一哥一姐，就你是最夯的那个。我根本不是，我不讲我八流的，但是呢，我就傻傻，我是一个 很傻傻的一个人。那年那个节目要录制那个过年的 那个节目的时候，他们就来说，哎，柯山，今年那个是你做。我就，哎呦，轮到我，怎么会找我呢？然后我就傻傻的就去做了，也就做完了。做完了以后呢，我也觉得就是做完了一个节目嘛。那可是从那个之后，我就发现我走在那个华视的那个我们台里面的那条那个路上的时候，每个人看到我都会这样让一下。好，我想这是什么意思啊？为什么会这样？我不是个小咖，怎么每个人都让我？然后每个人，哎，就这样，我就觉得是怎样。后来我又做了另外一个节目，那个节目也是一个特别节目。那有一个女主持人跟我一块儿做，那她有个特，就是她很胖，胖胖的一个女主持人，不知道大家有没有人记得，她叫周美仪。我真的建议你不要点头。点头真的不是什么好事。我们俩一块，他比我大。我叫他美仪姐。我们俩一块做，从一开始，因为那是个大节目，所以从开始很长这里，他就开始就是我们要开很多的筹备会。每一次筹备会啊，在筹备的时候，我就看他就坐在我的对面，就这样看我，就这样一直看我看。我觉得到底是发生什么事情啊？然后有人从我面经过，他就走开，他要继续看我。我想到底发生什么事情，我不晓得。等到节目通通都做完了，有一天他就跟我讲说：“哎，柯绍恩啊，我观察你这么久，我现在搞不清楚，你后台这么硬，到底谁是你的后台啊？”我觉得那讲法就好像我后面有个黑道一样，好，我爸爸牧师呢。我根本搞不清楚他在讲什么东西。我说你在说什么，美仪姐？他说你不要装了啦，大家都知道，我们全华是没有人跟不知道，你的后台太硬了。我说美仪姐，我真的不知道。弄了很久，他终于告诉我说，因为我那年主持了那个代表电台最关键性的那个节目，结果在我们的电视台里面，那个真正的一哥生气了，去节目部摔桌子、砸玻璃、摔桌子，闹得很厉害，说凭什么是那家伙？那家伙，我的名字我都叫不清楚，寇少安是哪一个搞不清楚？他做我都没有做，怎么会他闹得很大？那后来呢？后来是我们的董事长，
副董事长跟我们所有的董事跟总经理跟节目部经理他们一起起来出来请那位一哥吃饭，然后把这个事情给摆平了。然后所有的电台人都在讲说，寇少你怎么能够，你能够把董事长副董事长所有的董事总经理节目部经理全部给动员了出来帮你摆平这件事，你实在太厉害了。我连董事长叫什么名字都不知道，我根本不知道。我哥说没有，真的没有，我没有。他就讲了很久啊，可是这件事情啊，从发生到结束我都不知道，可是就被挡掉了。好多年以后，差不多十六，那个时候我已经做传道人了，我再到美国去讲道，我就讲到这件事情。讲到这件事，我就说你看好特别哦，真的是一个避难所，外面到底发生了什么东西我都搞不清楚就被挡掉了，我真的没碰过。我讲完道下来，有一个老先生就对着我走过来，他就说柯牧师你记得我吗？我最怕人家讲，我以为我记忆力很烂了，我就这样傻傻的看着他，我不知道该怎么办，因为我真的不记得。他说我就是华视的董事长。真的，我碰到这，可是你看，我没有骗你，我真的不认得他。他走到我面前来说：“你记得我吗？”我就真的不认得他。我说：“他说那件事情就是我替你摆平的。”然后他就讲了一个 long story 给我听啊，反正他在哪天遇到了什么什么，反正就是一个很长的故事。最后他就动了怜悯之心啊，就替我摆平了。他根本他也不认得我，我也不认得他。他就是在他做华视董事长的任内做过一件这种对他来讲，哎，我做了一件好事。很多年后他信主，他在美国，他说柯牧师我告诉你那就是我。我说哎呀，你刚才应该举手说就是我，就是我，我替他做。真的耶，我真的碰到这样一件事情。上帝说他是我们的避难所，整件事情从发生到结束我连知道都不知道就被挡掉了。神是我们的避难所。我相信在我们中间很多基督徒，当我讲这个的时候，你脑袋里面会想起一些你曾经发生过的事，有一些事情真的它就是把你挡掉了，搞不清楚怎么回事就是挡掉了。本来就差点要掉下去了，他拉你一把你就没掉下去，本来差点 要出一个状况了，结果 他踩一个刹车结果没有了。神是我们的避难所，但是这一位独一的真神他不只是我们的避难所。如果他永远把我们藏在避难所里面，我们就是那个永远经不起风吹雨打的，什么时候都躲在他里面。他不是这样的。第二句话说什么，我们再来看刚才那段好吗？他不但是避难所，而且在我们的生命当中你会经验。一起来读，再来一遍，一起来，请。神是我们的避难所，第二句话说是我们的，有的时候他把我们从避难所里面推出去，让我们去面对风雨。为什么呢？如果不能够面对风雨，我们永远是温室的花朵。他，你一定也会这样想。在我的生命当中，是我经验过成为一个基督徒，我经验过很多的时候上帝真的格外保守。但是也有的时候上帝怎么搞得好像就不管我了呢？上帝怎么就让我去面对这些呢？上帝，我好好的在这里做一个传道人，怎么我就得癌症了呢？上帝允许在我们的生命当中经验一些风雨，但是那些风雨在我们的生命当中成为一个很大的祝福，因为在风雨当中他应许，他答应我们，他不会让我们孤单的一个人去面对，他是我们的力量。他把我们推出去面对风雨，但是他给我们足够的力量去对抗这些风雨。我相信今天在我们中间也有一些人，我刚进来跪在那里祷告，我里面有一些感动。在我们中间有一些人，我不知道你坐在哪里，我不知道你是谁，也许你在网路前面，但是容许我对你说，你也正在面对你生命当中的风雨。但是成为一个基督徒，当你认识这一位独一的真神，未必无风无浪，人生不一定是永远一帆风顺，但是你会经验即使在风雨里面他的恩典够你用，因为他给你足够的力量，他给你足够的力量。
有一年我们的教会，我们教会啊，布置教会，特别在圣诞节的时候，我想每个教会圣诞节大概都用圣诞红去布置。那我那个时候我有一个跟我一起工作的伙伴，他在教会里面，那他非常他的商业头脑很棒，他就是每一年哦，这个因为教会大嘛，那就要你很多可能要100盆以上的那个圣诞红，其实 是一个数字。那年12月初教会有一个大的活动要布置，12月底圣诞节也有一个大的活动要布置，他就在想我有没有可能啊，同一套的这些圣诞红布置可以用两次。但是如果 你喜欢种树，你知道圣诞红其实特别是在圣诞节那段时间，因为量很大，他常常都是让他赶快开，所以他有的时候他就没办法活那么久，很快就会枯掉枯。那怎么办呢？他很聪明，他就去找那个花农，就跟他讲说，我多给你一点钱，别人是这个价钱，我多给你一些钱，但是你要保证，你要帮我弄好，就是12月初你11月底就要给我，因为我12月初有一个活动要布置，然后到了12月底的时候呢，我就还可以再使用。哇，那个花农就很开心，因为他的价钱高，所以他就去，那他也觉得很好啊，因为我本来是2套的，现在1套就可以了。哇，12月初漂亮的不得了，月中到了20号左右，哎呀，开始掉，到了真的圣诞节之后，一掉他就很生气，怎么会这样？那个花农被他叫来，就说你怎么搞了？你怎么会这样？那花农就跟他讲说，因为你要的急嘛，所以我只能把它放到暖房里面去，把那个温度湿度调到最适合它生长开花的那个温度湿度，所以它很快的就开了，开了以后呢，开得很大，开得很漂亮。可是从我们的暖房拿到你们的教堂，你们的教堂里面的温度湿度都不是花最需要的，所以它一移出暖房没多久它就谢掉了。你知道上帝从来不让我们成为温室的花，没有一个人可以永远躲在温室里面的，他把我们推出去，因为我们终究要面对人生的风雨，可是他答应我们说他给我们力量。而在面对这些风雨的时候，他有一个很大的恩典，就是他知道你能够承担多少。我在做新闻主播那段时间里面做了很多的采访，中间有一个采访我印象很深刻，那个采访 是一个小单元，就是采访一些农作物，台湾的农作物怎么生产。中间有一样的是什么呢？绿豆芽。我不知道你们， 我很爱做菜的、那个、所以我很喜欢黄豆，绿豆芽都是我最爱的绿豆芽。哎，你知道那个绿豆芽哈，大概大部分的人都有印象，就是我们在念生物课的时候，我们拿一个那个培养皿，上面放个棉花，然后有水，然后上面放一点绿豆，然后摆在那里，过几天它就发芽了，就长了，那就是绿豆芽。但是如果你到菜场上去买绿豆芽，跟那个我们在实验的里面自己做的那个绿豆芽很不一样，我们自己种的那个就是它也发芽了，跟着不能吃嘛，就硬硬的干干的这样，可是菜场买回来的那个就肥肥的。那我就想这怎么弄的呢？我就去采访，哦，原来 它其实跟我们做的方法差不了太多，它就是有一个很大的石磨，上面一样洒水，然后呢有很多的绿豆就铺在上面，我们是一个小小的培养皿，它就是放大，我们是具体而为，它是放大的很大，然后绿豆撒得满满的，然后它多做一步，他在那个绿豆上面放一个很大的另外一块很大的石磨压在上面，压在这个绿豆上。那个绿豆要发芽的时候，因为上面有个东西压着它，它就要去顶它，因为不顶它长不出来嘛，它为了要上去要顶它，那顶它呢它就必须长得肥，如果长不肥 就压烂了，所以它就要去顶去顶去顶，所以它就能够发的是我们在菜场上看的那种绿豆芽。而你知道一个有经验的农夫他最大的经验在哪里？他知道多种什么时间，最近的气候温度怎么样，湿度怎么样，现在是什么季节放多种的石头，放太轻了没有用还是干干的，放太重了压死它，它根本长不出来了。一个有经验的农夫知道
放多丈多重的这个石头，对他是祝福，是帮助，可以让他长得肥，长得好。这一位独一的真神是最有经验的，他知道你能够承担多少，他不会给你一个担子把你压扁压烂，他知道你能够承担多少，而且他给你足够的力量能够去顶他，能够长，能够长出来，让你的人生是长得最好的。力量，刚才这段经文里面讲说，神是避难所，这一位独一的真神是力量。成为一个基督徒，我觉得在我的生命当中，我觉得最宝贵的一件事情是他成为我的力量。很多人都说宗教都是劝人为善，我相信各式各样善良的宗教的确都在劝人为善，但是我成为一个基督徒是因为我发现在我的生命当中，我需要的不是一个劝。什么叫做劝呢？我不知道，你告诉我了，我知道了，哦好，那我不这样做。但是我必须诚诚实实的承认，在我的生命当中，我做错了很多的事情，没有几件是我不知道误犯的，有非常多的时候都是明明知道。我觉得人活在世上最悲哀的几个字就是明明知道，什么都知道，可是我做不到啊。你以为那些吸毒的人哪一个是因为不知道吸毒的？明明知道啊。你以为那些有外遇的人哪一个人是不知道？绝大部分根本知道。你以为那个亏空公款的人有几个人是不知道这笔钱不该拿？明明知道这个人不应该跟他在一起，明明知道。我们需要的恐怕不是劝，我们需要的是给我力量，让我去做到那个该做的事，让我去拒绝那个该拒绝的东西。不是劝一劝事情就能够解决了。我再说，我真的相信，我也尊重许多的宗教，真的都在劝人为善，你应该这样，你不应该那样。但是在我的生命当中，我真觉得我需要的不是劝。活到了60岁了，我还是有很多时候常常会做错事，没有一件是我不知道的，可是我管不住我自己，管不住我的脾气。我现在很生气，我知道我现在不能再讲了，我再讲下去将来要花多大的力量去收拾善后。寇少安，你不要给自己找麻烦，但是那个不吐不快，一吐为快，可是一吐为快的结果就一发不可收拾嘛。我相信你和我一样有这样的经验，明明知道这时候不应该再讲了，可是我就熬不住，我就憋不住，我不讲难过，讲了之后更难过，可是我明明知道讲完我一定会后悔，可是我现在就是踩不了刹车。我需要的不是道理，我需要的是力量。在做新闻工作的时候，还有一个采访是我印象非常非常深刻的，就像刚才跟你说的，就是一个吸毒的孩子。那一段时间里面，台湾有一个很严重的问题，就是安非他命。我想大家应该有一个印象，有一段时间年轻的孩子很多人吸安非他命，政府花了非常多的钱 去帮助他们戒毒，去帮助戒毒。那 我去采访的时候，那个戒毒所的所长跟我讲说，他说寇牧师你知道、对不起，那时候我不是牧师，就是寇少安，我是那时候新闻主播。他就说 我告诉你一件 很伤心的事情，政府每年花了这么大的预算去帮助人戒毒，可是他说你知道真正成功率有多少吗？他们的成功率不是说我进去戒毒了，毒戒掉了出来就叫成功，他们要追踪的，3个月追踪一次，半年追踪一次，1年追踪一次，2年追踪，追踪到2年的时候，如果这个人仍然没有继续吸毒，对他们的认定，好，这叫做成功。2年之后他可以真的不再碰毒品，这叫成功。那个所长真的他亲口告诉我说，你知道成功率有多少吗？他说近乎零。这是多悲哀的一件事，好不容易把毒戒掉了，2天又来了，2个月又来了，2年又来了。我进到那里去，他们叫我去说，你去找了一个男孩子让我去访问他，
这个男子180公分，又高。我做媒体的人，我们一看就这是块材料，就他行非常好，但是很可惜，因为他吸毒，所以已经枯干。那个轮廓是非常好，就很枯干，就一个很高又高又帅的一个人，17岁。我就去访问他，我就问他说：“我说小老弟啊，你不知道这个毒品哦，会把你的脑子烧坏。你知道很多人到后来其实是疯狂的。”他说：“我知道，我在这里天天看那个宣导的影片，我知道。”我说：“你不知道毒品很贵耶，将来你会去偷，会去抢啊。”他说：“我已经偷，已经抢。”我说你不知道，你这些毒品在你的生命当中，它会对你造成多大的一个可怕的影响吗？因为你知道戒毒有多苦，戒毒其实是很痛苦的，戒毒不是一件很简单很痛苦的。你知道他们那种刚刚进到戒毒所里面，关在一个房间里面，那个里面他们会叫，因为很难过嘛，会喊叫。他不准我们拍，因为说那个不人道，不可以拍。我拿麦克风在外面收一点音，就是那个叫的。后来我们都不敢播，因为听起来真的很恐怖，就是很难，就难过到那种嘶吼那样子。我说：“你不知道戒毒很难很痛苦吗？”他看着我说：“我知道，我已经进来4次了。”我就问他说：“你什么都知道？你知道毒品会把你脑子烧坏，你知道毒品很贵，你会偷会抢，你知道戒毒很痛苦，那你为什么还来呢？1次2次3次4次。他们的那个所长告诉我说，他最快的一次是早上出去，下午又被抓回来了。我说：“你到底在想什么啊？”我到现在都还记得，那时候30多年前，他抓着我的手，一个大男孩就开始掉眼泪。他说：“寇大哥，我告诉你，我什么都知道，可是我做不到。”他说：“我什么都知道，可是我做不到。”他说：“每一次我走出这个戒毒所，我走出去，他说我在这里不断地告诉我自己，太可怕，我再也不要进到这里来，我这辈子再也不能碰毒品了，往前走，说不可以，不可以，不可以。”脚就走到了，他们都知道什么地方，哪个槟榔摊，什么地方可以买，就走到那里去了。不可以，不可以，不可以！钱掏出来，不可以，不可以，不可以！东西拿过来，不可以，不可以，不可以！又来。他说：“寇大哥，我通通都知道，可是我做不到。”其实我在听他讲的时候，我心里面非常难过。我没有吸过毒，可是在我的生命当中，也有许多事情是我明明知道不对，可是我就是一直去做的。我心里面非常非常难过，我真的承认在我的生命当中，我需要的不只是一个告诉我劝我的宗教，我需要的是给我力量，让我可以去做到那个该做的，让我可以去拒绝那个该拒绝的。圣经的话是真理，真理跟道理不一样。道理是什么？道理是告诉你这件事该做，那件事不该做，这个可以，那个不可以，这叫做道理。可是道理都讲完了之后，我做不到有什么用呢？真理是带着能力的，圣经上说神的话每一句都带着能力。真理的能力是什么？让我不只知道我应该做这件事，给我力量可以去做，让我不只知道不应该做这件事，可以有一个力量在我的生命里面踩刹车，我可以停下来。28岁的那个时候，在我自己的生命当中，我做错一件很严重的事情。那个时候我还没有结婚，我从小一直觉得我是一个很有洁癖的孩子，我是个男孩子，但是我的衣服很干净，我的手很干净，头发我永远把自己弄得干干净净的。我觉得更大的一个洁癖是，我觉得我对感情非常洁癖。我那时候那个年代啊，台湾不是那么容易拿到一个什么色情的刊物啊 ，Playboy 啊什么这些拿不到，都要从国外有人带进来。
有的时候我念男校，班上有同学拿来一个他什么爸爸呀、叔叔啊、哥哥从格外带回来的一本 Playboy， 全班传，没有人会传给我，他们都知道，可是他们不会看的。我真的不会看，我觉得那个很肮脏，我是个很干净的人，我看不顺眼这样的事情。可是28岁的时候，我掉到一个明明不对的感情里面，我知道我不应该跟这个人在一起，我完全知道。那个时候我开始做电视，我知道我的幽默啊、风趣啊、那个反应啊，比不上人家那种第一流的主持人，所以我才是八流啊。但是我至少有一个条件，就是我一直是个形象很好的，我很干净，我的形象很好，很正派。我知道如果我的这件事情，那个时候没有一周刊，没有苹果日报，但是那个时候有因为只有三台，所有的那些记者都盯着我们现在在电视上出现的人，我知道如果我的这些东西被人家拍到上了报纸，我就完蛋了，因为我最后的一点条件形象好都没有了。而且我的父亲是个牧师，我非常害怕有一天我的这样的事情爆出来，我父亲站在台上讲道，台下会有人站起来说回去把你儿子管好再来。我真的怕，我非常害怕我自己出事，我非常害怕 会拖累我爸、我的家人、我的爸爸。我什么都知道，可是我就是离不开，我就是离不开。当那个孩子告诉我说，寇大哥你不知道，我什么都知道，我做不到。我在心里面说，我知道。我成为一个基督徒，在我的生命当中，我觉得最大的一个恩典，是我经验他成为我生命的力量。那一段时间，我非常讨厌别人问我说：“寇少你怎么了？”因为我出事了。可是别人不知道我到底发生，每个人都来问寇少安你怎么了，寇少安你怎么了，你最近怪怪的，你怎么了。我非常不愿意跟别人讲，因为我知道你要告诉我的每一件事我都知道。今天换你我也会这样劝你，可是现在我要的不是劝你，讲了这么多，你讲的每一件我都知道，可是我现在是出不来。谢谢主，我觉得我生命当中最美好的一件事，就是在那个无能为力里面，我回到上帝的面前，我说上帝你救我，我真的出不来，所有道理我都懂。你知道那个时候我最痛恨的其实不是什么哪一个人哪一个记者在追我，或者是对方，我最气的是我自己。我一直以为我不是这么干净的一个男人吗？我不是一个很有洁癖的人吗？我怎么会做这样的事情？我完全不知道不懂，可是我就是掉进去。谢谢主，那一段时间我经历一个极大的恩典，神是我的力量，是他把我拉出来的。我今年64岁了，30岁的时候我认识我的妻子，然后一年后我们结婚。其实我的侍奉很忙，很多时候我回家，有时候孩子，我有两个孩子，他们现在都大了，他们小的时候我回到家里面很快乐的一件事情，就是走到我自己的卧房，看到我太太睡在那里，然后走到我孩子的房间，看到我的儿子女儿睡在那里，我充满感恩。因为在我的生命当中很长一段时间，我以为我再也不可能拥有这样一个正常的婚姻了，但是谢谢主，他把我拉出来。活到60几岁，我也向你承认，那不是我一生做过唯一的一件错事。但是在我每一次又掉到一个我的问题里面的时候，没有一次是我靠我自己站起来的，每一次都是他伸手把我拉起来。你知道那个罪的那种污秽肮脏的那个，明明知道不对但是一直去做的那个，那些在我的生命里面，它好像那个流沙，我没有掉过流沙里面，但是我们老是看电视看电影看到那个掉到流沙里的那些人，掉到流沙里的人他越挣扎就越往下去，
没有一个人可以从流沙里面自己挣扎地爬起来，只有一个方法可以让掉到流沙里的人站起来，就是上面有一个力量把他拉出来。我需要有一个力量把我拉出来。我还是说，我在预备今天这样短短的分享的时候，我里面有一个很深的感恩，我就一直想到我过去的走过的路。我不知道你正在面对些什么，我相信在我们中间有一些人，你和我一样也正在面对生命当中的无能为力，什么都知道，可是就是做不到。这一位独一的真神，他爱我们到一个地步，用他儿子的命把我们换回来，给我们一个新的生命。那个生命不是什么都知道却没有办法做到的。我很喜欢圣经里面的一段话，说如果有一个人在耶稣基督里，这一位独一的神的儿子来做人，在耶稣基督里，他就成为一个新造的人。你有一个新的开始，旧事已过都变成新的，就是生命可以有改变。我也很希望改变，28岁的时候我非常希望我可不可以明天早上睡醒起来之后突然觉得我可以离开他了，我再也不受他影响了。 我好希望这样，但是每天早上醒过来都很失望，我起不来。我好希望我的生命有一个改变。那个吸毒的孩子说，寇大哥，我也很想改，可是我改不了。但是在耶稣基督里，旧事已过都变成新的。神是避难所，那是恩典，很多难处他帮我们挡掉了，但是更多的时候他也允许我们面对，面对生命里面的风雨，面对生命里面的困难，但是他给我们力量去胜过那些。第三句话我觉得更美的是，这个在我的生命当中成为我的帮助，成为我的力量的这一位主是随时的帮助。一起来读好吗？随时的帮助。再来看刚才这段经文，三件事情。第一件，一起来，请。神是我们的避难所，是我们的力量，是我们在患难中随时的帮助。随时的帮助这件事太重要了。如果你说，主耶稣谢谢你，我好需要你，主耶稣啊，请你帮助我，主说下班了，明天请早。这个帮助对你有什么用呢？你知道吗？或者是请留言，我现在都要淹到流沙了，快下去了，还请留言。什么叫做随时的帮助？你知道吗？就是 7-11 嘛，就是24小时不打烊，不会你需要的时候，你呼求他的时候说，请留话，我明天回你，下次回你，等我上班的时候回你，过完春假回你。不是，他是随时的帮助。其实我相信像我们这个年龄的人大概都记得，台湾早期的时候有很多杂货店，杂货店买东西是很有人情味的，你还可以记账，对不对？然后你还可以说 你进来的时候记得帮我到隔壁那个店再买什么，一起拿到我家来。杂货店是很有人情味的。可是当 Seven 这样的一些便利商店进来的时候，杂货店几乎被扫的一空，你现在找不到几家杂货店。其实大家都知道 Seven 的东西其实比较贵一点，有没有？每一样都贵一点。 那个 一般的杂货店可能一瓶可乐是12块，可是 Seven 就会卖15块，就是类似的，它会贵一点。所有人买东西不都希望便宜吗？为什么它比别人贵一点却可以把别人给干掉？是因为它24小时，因为你需要的时候它永远开门，你知道吗？这一位神说他是24小时不打烊的神。圣经上说他不打盹，他不睡觉，他不打烊，以至于此刻你在教堂里面，你跟他说，主耶稣请你帮助我，他在。过几个小时之后你在回家的路上，你说主耶稣帮助我，他仍然在。再过几个小时你回到家里睡在床上的时候，突然想到一个需要，你说主耶稣，那个我也很需要你帮助我，他仍然在。在每一个地方他都在，在每一个时段都在。半夜3点钟他不会说现在叫我干什么，明早再讲。他是随时的帮助。我求主恩待我们在上帝的恩典里有一位神，这一位独一的真神爱我们到一步一个地步，他知道你的软弱，
他知道你的需要，他愿意成为你的帮助。但是问题是，我怎么样可以得到这个随时的帮助？再读一节经文给你听，希伯来书第四章十六节，这是圣经里面的另外一段话。刚才讲他是随时的帮助，可是这个随时的帮助怎么样成为你的帮助呢？四章十六节后面半段，我们从所以那里开始一起来读吧。所以一起来，请。所以我们只管坦然无惧的来到施恩的宝座前，为要得连续蒙恩惠，做随时的帮助。关键在我要不要来到他的面前，来到他的施恩宝座前，跟他说我需要怜悯，我需要恩惠，我需要帮助。来到他的面前，他愿意成为你的帮助，但是你要不要到他的面前来？你要不要来到他的面前求主恩待我们？也许你说有一位神，这位神到底是谁呢？耶稣是谁呢？神的儿子，他为什么要为我钉死在十字架上？他为什么钉死在十字架上？他流出的宝血就能够洗净我的罪，他能够给我一个全新的生命，一个有力量的生命，一个不是知道而可以做到的生命。我有很多的问号在我的生命当中，但是亲爱的好朋友，容许我对你说，没有一个人是把所有的人都搞懂了。神很大，关键在你要不要试试看去认识他，跨出这一步。我有一个很特别的嗜好，我喜欢看京戏，京戏啊，唱京戏，就是北京的那个戏曲。我喜欢歌仔戏，就这种传统戏曲我都非常非常喜欢。我喜欢唱京戏。我念书的那时候，我在福大坐车回台北的第一站下来，第一站叫做国军文艺活动中心，不知道大家有没有知道那个地方。那个地方是我的那个年代，他们是常年演评剧的。我这个年龄已经没有什么年轻人看评剧了。但是你知道看戏的人呢，没有一个人说我自己一个人看的，都要拉呼朋引伴去看，然后说哦，今天这个嗓子不对，哇，今天这个腔不对，这个什么要评啊，好像每个人都专家一样。那我那时候就一天到晚拉我的同学去。死都不去，没有一个人去。大家对评剧的印象就是一个字唱好久好久还没唱完，我都去上个厕所回来还在唱那句，要唱很久啊，要不然就是脸涂得花花的，反正就是怪怪的，然后大家都觉得不好玩。那就是每一次都要拜托人去，然后就说来来，我请你吃牛肉面，然后完了看完我再请你吃牛排，你跟我一起去。好求啊求啊求！我到了大三的时候，终于我有一个同学，他实在是因为看到牛肉面加牛排，就跟我一起去，他就进去。他第一次进去看了，就是一个我是有这个策略的，我觉得他先看武打的比较，因为唱太久了看不懂武打的。那天那个剧团真是有够，就翻那个翻跟斗，没有翻砰掉到台下去了。还有一个人打那个枪啊，踢踢踏踏打一枪，咵裤子掉来，真的那个掉下来，反正那天出了很多的状况。我那个同学出来跟我说，哦，好看呢。这真是误打误撞。可是我要告诉你的是，我大四的时候他成为我们学校国剧，就是京剧社的社长。真的，这是真的事情，他成为我们的社长。我只是跟他讲说，你试进去看一次嘛，你进去跨出去看一次嘛。你进去看了一次评剧，我不敢保证你一定会喜欢，但是你试试看去认识这一位恩典的主，我向你保证，你真的会惊艳他在你的生命当中做奇妙的工作。最后讲一件事情做结束。有一天，那个时候我进到教会了，已经进到教会。有一天我收到一封信，写信给我，那个信上有一个名字啊，我就看那名字，我不认得这个人，不认得这个人呢、啊。那我就打开来看，他就说：“柯牧师，我在电视上看到你哈，就是我知道你现在已经不是主播了，已经在教这个电视上做传道人了。”他说：“我就是17年前你访问的那个吸毒的孩子。”17年后他写封信给我，他说我谢谢你那一天带我认识耶稣基督。是那天我访问他完之后，我就走了的时候，其实我上车上我心里面一直很难过，我觉得有一句话一直在我的心里，就是他跟我说，寇大哥，我
我什么都知道，可是我就是做不到。他说你不懂，我懂，因为我走过这样的路。我没有吸过毒，但是我走过那种我什么都知道但是我就是出不来的那个路。我心里面非常难过。我们的车子已经到下一站，要准备去下一个采访的时候，我真的觉得我停不下，我就跟他们，跟我同事说，停车，你们先去把灯光啊怎么机器架好，我回去一下，我马上赶过来。我就赶回到那个戒毒所，我就找到他们说，你叫刚才那个孩，那大男孩来，我想跟他再谈一谈。他来了以后，我就告诉他说，你刚才叫我主播嘛，他说寇大哥。我说你既然叫我大哥，你现在不要把我当作主播，我告诉你我是一个基督徒。你说你什么都知道但是做不到，你要不要试试看？我说我也走过这样的路。我很简单的跟他讲过我走过的，然后我告诉他耶稣怎么样帮助我从什么都知道到跨出去有力量去改变。然后我说今天晚上我鼓励你做一件事，你跪在你的床上，你跟这位主耶稣说，主耶稣，我不知道你是真的还是假的，我没有听过你跟我讲话，我也没有看过你，但是我真的很需要，我需要有力量，有一个新的生命，有一个能够改变的生命。如果你是真神，请你帮助我。我为他做了一个祷告，我就走了，我就去赶我的下一个采访去了。十七年之后，他写信给我说，寇牧师，那一天晚上我照着你说的在床上，我第一次跟这个我从来不认识的耶稣祷告。他说我真的就是这样说，耶稣，我根本不知道你是真的还是假的，你到底有还是没有我也不知道，但是今天那个人跟我说你怎么改变他？他说我很羡慕，我想要我的生命里面也有一个可以改变的力量。我真的讨厌那种什么都知道可是就是做不到的那种无力感。他说主耶稣，请你帮助我。他说那是我第一次祷告，也没有发生什么奇妙的事情。几天之后，他一样的照着他们一般人毒就戒掉了，也本来就是会戒掉，只是他出去又会再来嘛。所以他一出戒毒所，他就知道说我不能够再走我原来的模式，他就去到了一个基督教的戒毒中心，也许有人知道晨曦会，他就到晨曦会那里去，然后在那里他们帮助他借着神的话的能力，圣灵的大能，他真的就戒掉了毒。后来他回到学校去念书，大学毕业以后，他开始一边在教会聚会一边在工作。几年之后，上帝给他一个感动说，有许多年轻人和你当年一样，你愿不愿意去帮助他们？然后他信的最后告诉我说，寇牧师，我就想要告诉你说，我现在也是一个牧师，他在帮助别人戒毒。鼓掌归荣耀给神好吗？我每次跟别人分享这段，我心里面都很激动，是因为我都会回想到当年我自己的那种无助，和我看到他的时候他的无助。但是谢谢主，如果有一个人在耶稣基督里，他真的可以有一个全新的开始，你真的会经验旧事已过。我觉得人活在世上最悲哀的一件事情就是旧事过不去，戒了一次毒出来了，旧事过不去，第二次再来，第二次出来了，第三次再来，第三次出来，第四次再来，一次外遇闹得一塌糊涂，好不容易后来和好了又再来。旧事已过是一个恩典。谢谢主，这些年我真实的经验认识耶稣基督这一位独一的真神，成为我生命里面最美好的事。直到今天64岁了，我做了30年的传道人，我诚实地跟你说，在我的生命里面仍然有很多的冲击软弱，
但是我知道我不是坐在那个黑暗里面无助地说怎么办，我都知道我做不到，我可以来到这一位全能的神面前，每一次都是他伸手把我拉起来，这真是恩典之路。